长得太美千万不能坐公交。这位美女坐公交发现对面男人一直盯着她臀部，趁不注意摸了她屁股一下。愤怒的美女哪能吃这种亏，上前就捏了一把男人的屁股。女人名叫开人，是一个建筑设计师，因为有重要活动匆匆忙忙赶车，本想打车加快速度，却碰见了同样着急去公司打车的郑浩，两个人互不相让，僵持之间出租车停靠超时直接开走。开人怒目圆睁，正要与郑浩计较，眼看公交车来了，两个人二话不说直接挤上公交车。此时公交车上刚好空出一个座位，身为女士的开人气定神闲地觉得座位非他莫属，谁知下一秒郑浩就教他做人，毫不犹豫地坐了上去。原来郑浩手中拿着巨大的模型准备参加比赛，为了确保模型万无一失，所以才不绅士地抢了座位。开人没见过郑浩这样的人，心中不爽，却不好意思大庭广众之下和郑浩理论，只能一脸嫌弃地瞪了瞪没风度的郑浩。然而更让他窝火的是，他发现郑浩的眼神一直盯着他的臀部，开人立刻伸出一针恶寒，连忙转过头去不愿意多看郑浩一眼。好巧不巧，此时公交车一个急刹车，开人随着惯性往郑浩身上摔去，郑浩眼疾手快，双手呈防御姿势，姿势无误地抓住开人的臀部，开人遭到咸猪手，立刻警觉地弹开，忍无可忍的他大声斥责郑浩是个变态，要司机立刻开车去警察局。郑浩可没时间跟他纠缠，他还要赶着去参加比赛，自然不愿意，连忙表示大家的时间都很宝贵，乘客们纷纷附和，觉得开人是小题大做。开人一时气不过，一把夺过郑浩手上的模型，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趁着郑浩去夺模型的功夫，眼疾手快，双手捏了一把郑浩的屁股，随后便扔下模型逃之夭夭。郑浩没有来得及接住模型，眼看着摔坏的模型痛心疾首，根本没有心情计较开人的举动。郑浩带着残破的模型赶到比赛现场，尽全力补救，灵机一动的他要同事偷偷剪下百叶窗重新固定和装饰了模型，反倒比之前的模型更加灵动。此时的郑浩还不清楚和他竞争的开人的男朋友昌烈其实早就打通了关系，不论他这次表现的好与不好，获胜的人都不会是他。果然郑浩的设计在评委中获得如雷般的掌声和认可，但是到宣布结果的时候，呼声最高的郑浩却落选了。郑浩和昌烈之间的气氛剑拔弩张，另一边开人关心昌烈有没有在比赛中胜出，殊不知昌烈早就另寻他欢，他已经和开人的闺蜜定好了结婚日期，只有开人被蒙在鼓里浑然不知。眼看婚期将至，昌烈还没有跟开人分手，他想找机会跟开人说清楚，为了表达自己的歉意，昌烈直接跪在地上忏悔，谁知这个动作被开人误以为昌烈是想求婚，一时激动不已。昌烈发觉越来越解释不清，刚想说出要分手的事情，就碰见怒气冲冲来找他理论的郑浩，只能作罢跟开人改天再约。晚上闺蜜和开人一起吃饭，大家都预祝闺蜜明天的婚礼一切顺利，只是闺蜜这么长时间都没有将男朋友的身份公开，让大家都很好奇，闺蜜也不知道如何将自己的老公就是开人男朋友的事情说出来，只能尴尬地陪笑。闲聊间闺蜜听开人一脸幸福地说，昌烈今天好像是要跟她求婚，面色突然愈发的难看，偷偷躲进卫生间打电话逼昌烈今天必须坦白，毕竟两个人明天就举行婚礼了，开人却还沉浸在和昌烈的恋爱关系中。昌烈只能再次约开人，巨大的心理压力让昌烈不知道该如何开口，在心里预演了很多遍，好不容易鼓起勇气坦白，在看到开人殷切眼神的一刻还是没有办法说出口。纠结了半天，开人还以为昌烈是害羞，满脸期待地等着他给惊喜，却听见昌烈提出要分手。开人预想了很多种求婚方式，却没想到昌烈是想要分手。昌烈觉得他对开人没有感情，更多的是一种同情，这样的否定让他一时接受不了，拼命地道歉，然后默默地转身离开。开人难过的无以复加，不知道应该找谁诉苦，叫来一块共事的男同学喝酒吐露心声。男同学早就对开人垂涎已久，看着醉意上涌的开人动了歪心思，把他带到酒店意图不轨。好在开人理智尚存，发现男同学的意图，大喊大叫地追出走廊将他打跑。谁知在走廊，开人意外看见了更加香艳的一幕，一个赤裸着上身的男子拼命挽留郑浩。开人一副心领神会的样子，狡黠一笑。郑浩知道开人误会了，却觉得跟这个女人没有什么交集，没有开口解释。得益于郑浩的性取向，开人对早上他摸自己屁股的事情释怀了，发自内心的觉得他并不是想非礼他，毕竟性取向不对。身心俱疲的开人回家休息，来不及聊情商，他就要准备参加闺蜜的婚礼。心烦意乱的他根本没有注意昌烈给他发的信息和请帖，原来昌烈晚上没有来得及说完，他准备结婚的对象是开人的闺蜜，为了不扫了大家的兴致，他希望开人不要来参加婚礼，
如果有什么不满的，也希望他改天再说。可惜天不随人愿，开人根本没有看到昌烈的信息，匆匆忙忙赶去闺蜜的婚礼现场。好朋友比开人早一步知道闺蜜的背叛，试图阻止开人。开人却从结婚照中认出了闺蜜和昌烈幸福的笑容。开人不可置信地走进婚礼现场，台下观礼台的人都诧异地看着这个不速之客。可是开人一点都没有感受到台下灼热的目光，此刻他只想亲自确认十多年的好闺蜜是不是真的抢走了他的男朋友。昌烈紧张地盯着步步逼近的开人，在开人掀开闺蜜头纱的一刻四目相对，开人眼中的震惊和不解都写在脸上。昌烈没有任何解释，只是让保安控制住开人，防止他大闹婚礼现场。随着闺蜜的一声对不起，开人才终于回过神来，不得不面对血淋淋的事实。闺蜜索性破罐子破摔，理直气壮地认为昌烈就应该跟她在一起。好朋友看不下去，想帮开人讨个公道，谁知刚开口，安保队员就把开人和朋友控制起来，扭送到一个房间，限制两人的人身自由。开人在震惊中久久不能释怀，朋友的儿子不小心把广播打开，开人说出昌烈直到昨天为止还依旧是她男朋友的身份，而闺蜜则是她十多年的闺中密友。全场参加婚礼的人都听到了开人的话，昌烈的婚礼被搅乱，闺蜜觉得颜面尽失，勾引好友男朋友的事情并不光彩，一气之下拒绝和昌烈结婚。这一场闹剧恰好被来参加婚礼的郑浩都看见，看着开人失魂落魄的样子，郑浩产生了几分同情。其实郑浩和昌烈家也有些渊源，曾经郑浩也是大富大贵的人家，但是在昌烈父亲的不择手段下，郑浩家遭到重创。如今昌烈住的地方曾经就是郑浩的家，郑浩因此一直默默地和昌烈家较劲。这天郑浩和昌烈又遇到同一个竞争项目，一个价值不菲的美术馆工程。崔馆长作为工程的负责人，十分欣赏开人父亲建筑大师的设计风格。郑浩的目标一直是打败昌烈，为此他想住进建筑大师的房子，揣摩建筑大师的建筑风格，力求争取拿下美术馆工程。另一边，开人刚刚经历了闺蜜和男朋友的背叛，一直共事很久的男同事遭遇经济危机，竟然偷偷拿开人家的房子抵押贷款1000万。后知后觉的开人得知一切的时候，男同学已经卷铺盖跑路了。眼看着自家的房子不保，要账的高利贷每天徘徊在家门口，走投无路的开人在朋友的建议下准备将一间房屋出租，暂时缓解还款的压力。郑浩恰好趁此机会打算租下房子。开人本来是拒绝跟一个男人同住一个屋檐下的，但是转念一想，郑浩是个同性恋，好朋友也旁敲侧击地细数了跟一个貌美如花的男人同住一块的种种优点，比如多了一个会做饭又可以陪聊的男闺蜜。开人对好朋友的话深以为然，半推半就将房间租给了郑浩。郑浩对房间充满了好奇，晚上出来被房间的设计吸引，忍不住驻足观赏。谁知道开人突然拿着电锯出现在窗外，他一脸阴沉，要郑浩谨记租房时候的约定。郑浩受到不小惊吓，还以为开人精神不正常，惊魂未定地跑回房间。另一边，出门散心的闺蜜回到新房，意外碰见住在这里的昌烈。原来昌烈父亲嫌弃儿子毁了婚礼丢人，把他赶出家门，无处可去的昌烈只能住在和闺蜜的新房里。闺蜜回家发现昌烈，两个人话不投机大吵起来。昌烈刚想安抚闺蜜，希望两个人能摒弃前嫌继续在一起，闺蜜却觉得因为昌烈他已经抬不起头来，断然拒绝和昌烈重归于好，一气之下搬出新房，大摇大摆地回到开人的家。开人看着一副好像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的闺蜜自如地走进自己家中，被她无耻的样子震惊，气愤不已，没有控制住自己的情绪跟闺蜜扭打在一起。巨大的声响惊动了房间内的郑浩，当他从房间里走出来的时候，闺蜜立刻被她的美貌吸引。开人却告诉她最好不要对郑浩有任何非分之想，闺蜜对开人的警告置若罔闻。在她的字典里，只要是她喜欢的东西就没有得不到的。对自己的魅力相当自信的闺蜜骄傲地宣布，最多不过十分钟就可以拿捏郑浩。开人却一脸不屑，告诉闺蜜这一次绝无可能，因为郑浩是个同性恋。闺蜜一脸可惜，却没有想要放弃的意思。开人四处散播郑浩性取向的事情让郑浩很是不爽，本来就是开人一厢情愿地认为，根本就没有跟他求证。他不能接受别人误会他的性取向，却又觉得没有办法和开人争辩，一怒之下收拾好所有的行李，要开人尽快把他缴纳的房费如数返还，马上就到手的钱就这么再拱手返回去。开人不甘心，看在钱的面子上，他拼命挽回郑浩。崔馆长很看重郑浩，希望他能设计出好的作品，在比赛中脱颖而出。昌烈的父亲同样对这次的比赛势在必得，不过他擅长的并不是靠实力，而是使用惯用的伎俩，试图贿赂崔馆长得到偏向票。崔馆长惜才，对昌烈父亲的做法并不买账，
昌烈父亲看到闺蜜是崔馆长身边的得力助手，再次动起了歪心思，要昌烈把闺蜜搞定，这样才能为他们在比赛中获胜增加筹码。而另一边，郑浩此次也是放手一搏，公司被四处打压，随时面临破产，这一次的设计比赛关系到公司的存亡，他势在必得。思及此处，他不再纠结开人的莽撞，决定重新回到开人家中，继续当一个租户。开人十分欢迎郑浩归来，只是郑浩刚一进家门，看到四处都脏乱不堪的房屋，忍无可忍，带着开人去超市购物，买了一堆打扫用的东西。开人不愿意打扫房间，郑浩只能答应，如果开人给他创造一个干净舒适的居住环境，并且不再提他的性取向，他就如约继续住在这里。开人听到郑浩愿意继续付房租，立刻打起十二分精神，按照郑浩的指示打扫房屋，累得腰酸背痛，总算是小有成效。晚上开人想去洗澡，刚好碰见刚洗完还没来得及围上浴巾的郑浩，郑浩吓得大吼一声，开人知趣的离开，没一会儿却又调皮的探了脑袋回来，一脸狡黠的告诉郑浩，他是个近视眼，刚才没戴眼镜，所以什么都没看到，不必太介怀。开人的一席话并没有让郑浩心情好半分，反而让他十分恼火，因为他明明听到开人和好朋友明目张胆的讨论自己身材的好坏，还有更让人面红耳赤的限制话题。开人渐渐地适应着和郑浩同住一个屋檐下的生活。这天他正在洗澡，因为隐形眼镜掉在地上找不到，拜托郑浩帮忙寻找。开人一直坚定不移地认为郑浩是个同性恋，在他的面前也没有女生的羞涩，哪怕就围着一个浴袍也丝毫不觉得有什么尴尬和不妥。殊不知开人的一举一动都是在挑战郑浩的底线。郑浩看着这样的开人，将自控制着亲密距离带来的心动感，终于在开人的肩膀上找到了他的隐形眼镜。开人高兴不已，又闻到郑浩身上的食物香气，顿时五脏六腑开始抗议，想约郑浩一块儿去吃夜宵。郑浩不想去，开人就在郑浩的耳边碎碎念，把自己说得可怜兮兮。郑浩一时心软，答应陪开人一块儿去吃饭。开人一脸奸计得逞的表情，来到烤肉店，开人喝了几杯酒下肚，又开始碎碎念昌烈和他的过往。郑浩不愿意听，催促他赶快离开。恰好这时崔馆长也和人约在此处吃饭，看着开人穿得不伦不类的样子，郑浩只觉得丢人，想赶快逃离。越着急开人事儿越多，迷迷糊糊的他非要去厕所，郑浩焦急地等待着，谁知服务员又端上一瓶清酒。郑浩一脸错愕，表示自己没有点酒，对桌的一个胖女人则是暧昧的一笑，冲他举杯。原来她看中郑浩英俊的外表，特地送给他一瓶酒。这时胖女人的老公进来，看见胖女人对郑浩暗送秋波，一时气不过要找郑浩理论。开人从卫生间出来，就看见郑浩和胖女人老公对峙的一幕，身上的义气促使他不问缘由挡在郑浩面前。听闻男人误会郑浩勾引胖女人，立刻反驳说郑浩是个同性恋。开人脱口而出的话，郑浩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害怕崔馆长听见，连忙捂住开人的嘴，可惜还是慢了一步，郑浩很是尴尬，匆匆和崔馆长告辞便离开。喝晕的开人为自己口不择言道歉，郑浩不忍心继续为难他，没再追究。可喝得不省人事的开人直接倒在长椅上便睡着了，郑浩不愿意给自己找麻烦，无情地离去。只是快到家的时候还是不放心开人，又返回去背他回家。开人在郑浩的背上兴奋地唱歌，开心地告诉郑浩这是他第一次被人背着，这一点倒是让郑浩十分意外。回到家，郑浩将开人随手扔到沙发上，又担心他晚上睡觉不安稳，想帮他摆正一下位置。开人突然清醒过来，以为有人要非礼他，刚想发飙，看清眼前人是郑浩，立刻换上一脸微笑，表示要是别的男人他早就翻脸了。说罢还无赖地要郑浩帮自己按摩小腿，舒服的他忍不住叫出声，这样的叫声让郑浩心猿意马，开人却一脸无所顾忌，开心地要郑浩不要停下。第二天清醒的开人想起昨天再次触碰到郑浩的底线，还是在那么多人面前说他是个同性恋，顿时想死的心都有。听到郑浩出门的声音，立刻原地躺下假装睡着了。郑浩看破不说破，假装离开又悄悄返回，吓得开人立刻低头装作乖巧的样子，可是躲得过初一，躲不过十五。郑浩下班郑重地和开人谈话，开人一开始还想假装失忆，谁知郑浩谎称开人从他这里借走100万，开人瞬间反驳自己没有。郑浩一脸嘲讽，点名开人是跳着失忆的，分明就是装的。开人装不下去了，只好老老实实地承认错误，祈求郑浩的原谅，还写了保证书，保证绝不再犯。为了讨好郑浩，开人准备做点好吃的，可惜他的厨艺实在拿不上台面，弄了半天也只做出了勉强能下咽的食物。郑浩倒是没有嫌弃，却没有邀请辛苦做饭的开人一块吃。
看人只能饿着肚子。然而第二天，郑浩就为自己吃独食买单。看人做饭用的食材不新鲜，郑浩的肚子开始闹个不停。虽然买了止泻药，可是他还是十分难受。崔馆长本来约好和郑浩一块吃饭，洽谈业务，因为郑浩身体有恙，也遗憾取消。可是这些在郑浩回家看见开人忙前忙后的帮自己找止泻药的时候，负面情绪就都消失了，不想再跟他计较。开人贴心的给郑浩熬粥，这次郑浩不敢轻敌，非要开人先吃一口，自己才敢下嘴。吃饭途中，开人的手机一直在响。原来昌烈白天看见开人在努力的找工作，一时愧疚之心泛滥，觉得十分对不起他。喝了点酒，便想见见开人，诉说衷肠。郑浩建议开人不要去，像个随叫随到的小狗，一点脾气都没有，让人看不起。开人也信誓旦旦发誓，坚决不理会昌烈。然而随着时针一点一点的转动，手机传来一遍一遍的铃声，都成了催促开人出去的音符。一直不坚定的他还是去见了昌烈。昌烈深情地望着开人，其实他也曾经真心喜欢开人，只是和开人谈恋爱他太过单纯，单纯的让他没有办法对他有任何成年男女之间的想法。开人本来还以为昌烈会说些后悔之类的话，没想到说了半天，昌烈将两个人分手的原因都归结在他身上。这样的对话让开人很是受挫。郑浩看着开人垂头丧气的回来，陪他喝酒解闷。开人对于昌烈说他是女孩而不是女人的事儿耿耿于怀，悲痛欲绝的他竟然开口要求郑浩帮自己变成女人。郑浩极度怀疑开人根本不知道自己说的话在男人的耳朵里是什么意思，要他理智一点，不要为了一个男人就轻易把自己交付出去。然而开人的意思和郑浩理解的相差甚远，他就是单纯的想让郑浩帮自己改头换面，成为一个有女人味的，让人欲罢不能舍不得抛弃的女人就好。郑浩开始了魔鬼训练，第一步就是锻炼开人的忍耐力，不管面对外面有什么样的情况，郑浩都要开人忍住一个小时不出去。结果开人总是被郑浩以各种理由骗出来，好不容易熬到一个小时，郑浩便知道他训练仪态，一个女人走路还没有一个男人优雅，郑浩也只能无奈的一点一点教。好不容易到了吃饭的时间，郑浩做了开人最喜欢吃的烤五花肉。看到肉的一刻，开人的嘴角都要咧到太阳穴了。郑浩却告诉他，把注意力都集中在肉上的女人注定没有吸引力。开人一脸挫败，却再也不愿意隐藏对食物的热衷。晚上为了参加明天的面试，开人要郑浩帮忙管理皮肤。郑浩学着妈妈的样子调了秘制的护肤面膜，两个人像闺蜜一样一块敷。第二天皮肤却纷纷过敏，起了好几颗痘。开人的面试不出意外的搞砸了，他却没有气馁，给郑浩准备了一桌晚餐等他回来吃饭。闺蜜总觉得郑浩看起来不像同性恋，以职务之便一直给郑浩透露崔馆长的角色和动向。郑浩没办法拒绝崔馆长的一切有用信息，只能一而再再而三的跟闺蜜一起吃饭。闺蜜越看郑浩越喜欢，试探的让郑浩试着喜欢女人看看。郑浩没有回答，他担心开人会等着自己一直没有吃饭，路上买了很多吃的。回到家看开人果然安静地等在家门口，郑浩有些心疼，带着他去吃好吃的。回来的路上，开人触景生情，看见游戏机，想起昌烈曾经带他解压的事情，不觉有些难过。郑浩察觉到开人情绪的异常，不知道如何做才能让开人彻底忘记昌烈，决定帮开人一把，带他参加过两天的聚会，准备把开人从头到脚好好改造一番，让昌烈看看开人过得有多好，激起他的嫉妒心。果然在郑浩的全力帮助下，开人闪亮登场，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崔馆长一直都很看好开人的设计天赋，给了开人一份设计儿童家具的工作。开人喜不自胜，闺蜜则借故要给郑浩介绍人脉为由将郑浩带走。昌烈看见不一样的开人，又对开人动了心思。郑浩忙着应酬，开人却跑去厕所久久没有出来。郑浩打电话询问才知道他来例假，正躲在厕所不知如何是好。郑浩好人做到底，跑去给他买卫生巾。好不容易开人收拾妥当从卫生间出来，可是穿着礼服根本就没有口袋可以装剩下的卫生巾。本着不浪费的原则，开人竟然想把卫生巾都塞到郑浩的西服口袋里。郑浩觉得他匪夷所思，坚决不允许。就在郑浩打算找个地方把卫生巾都扔掉的时候，昌烈突然找过来。他坚定地认为开人打扮成这样的原因都在于放不下对他的感情，要他不要为难自己。返回的郑浩看不下去，挡在开人身前牵起他的手，表示开人的改变跟他毫不相干。回到家，开人因为痛经疼痛不已，可是回来的时间太晚，药店买不到止痛药，开人只能硬挺。郑浩搜索偏方想帮开人缓解一下疼痛，发现收效甚微。看不得开人这么难受，他开车跑回家取了止痛药。开人被郑浩的举动温暖了心房，不自觉地抱住郑浩，一句我爱你脱口而出。
郑浩愣在当场，而开人却并没有意识到自己对郑浩有男女之情。他不过是把郑浩当作男性的闺蜜，他撒娇般的要郑浩帮自己揉肚子，想起父亲从来都没有这样亲昵的对待过自己，瞬间眼泪打湿了眼眶。两个人就这样迷迷糊糊一块睡了一晚。好朋友隔天清晨来找开人的时候被吓得不轻，得知郑浩竟然半夜跑去给开人找药，瞬间对他好感度拉满。好朋友早就看中郑浩的长相，想找郑浩当模特拍一组一家三口的照片。郑浩和开人在镜头前不自然的表情让好朋友一个头两个大，好在最后两个人渐入佳境，照片也越发的亲密起来。在好朋友的怂恿下，开人亲了郑浩的脸颊，郑浩显然被开人的吻搅乱了心神，眼神也不自觉的有些慌乱。开人只当是郑浩不习惯和女性如此亲密的接触，并没有放在心上。这天昌烈一直对闺蜜纠缠不清，闺蜜郑重其事地告诉昌烈，她一开始喜欢的那个人是从开人口中描述的那个完美的昌烈，所以她才会好奇昌烈，才会爱上他。然而事实上昌烈和开人描述的相差甚远，久而久之她才明白昌烈根本就不是她想托付终身的人。昌烈听完闺蜜的回答很是受挫，终于下定决心不再纠缠。另一边，昌烈的父亲暗中操作排挤郑浩的公司，说服不了崔馆长，竟然找到崔馆长的父亲，更改了参加设计比赛公司的条件，直接将郑浩的小公司排除在外。郑浩努力了那么久，没想到会以这种方式失败，经受不了打击的他喝酒买醉，不明白明明已经那么努力的想要打败逼死父亲的仇人，最终还是道行太浅，这么容易被昌烈父亲拿捏。开人在家里苦等郑浩都不见他人影，就在他以为郑浩不回来的时候，发现了郑浩摇摇晃晃的身影。得知郑浩工作受挫，看见他满脸无助和泪痕，开人心疼不已，恨不得将他所有眼泪擦干。他轻轻托起郑浩的脸颊，郑浩的内心再也没法坚强，情不自禁地吻上了开人的唇，好像只有这样才能从他那里寻找到一丝安慰。翌日清晨，清醒过来的开人正不知道该如何面对郑浩。郑浩完全不记得昨天晚上发生的事情，开人才免除了尴尬的境地。因为郑浩的公司已经没有资格参赛，他自然也没有必要继续住在开人家，决定尽快收拾好行李离开。临走之前，他邀请开人约会一天，可此时昌烈突然喝得醉气熏天，恳请开人帮帮他，因为他的母亲要来看他。母亲已经知道他和闺蜜结婚的事情，闺蜜现在根本不愿意配合昌烈演戏，不想让母亲因为自己的事情操心。昌烈竟然请求开人假装成闺蜜骗母亲，开人被昌烈的无耻震惊，断然拒绝。可是他实在不忍心看着昌烈难过，哪怕他的理由听起来那么蹩脚和不真实，为了昌烈他推掉明天和郑浩的约会，谎称朋友有事他要去帮忙。殊不知郑浩刚才在门口已经听到了开人和昌烈的谈话，郑浩十分生气，虽然没拆穿开人的谎言，却忍不住对他发火。气闷的郑浩想出去散散心，开人拽住他的衣角讨好的要跟他一块同行，郑浩实在拒绝不了开人的要求，只能带着他去江边转转。看着开人单纯善良的样子，郑浩打算对他进行最后的测验。他一本正经的 PUA 开人，假装两个人是恋人，但是他却并不爱开人，跟他在一起只是因为开人长得非常像他的前女友，所以他不需要开人对他的爱，也不会好好的对待开人。然而即便郑浩话都说到这个地步，开人依旧没有丝毫的反驳，反倒默默选择接受。郑浩看他这个样子，知道无论如何他都改变不了这种无私付出的性格，出来转了一圈心情反而更加不好。郑浩把开人送回家，打算独自待一会儿，脑海中开人的一颦一笑却无论如何都挥之不去。他路过花店买了一支玫瑰花，悄悄地放在开人房门前，希望他不在他身边的日子他可以独自坚强。第二天，开人装成闺蜜陪昌烈和他妈妈一块吃饭，昌烈妈妈一口一个闺蜜的名字叫得开人浑身不自在，只能拼命把食物塞到嘴里逃避跟昌烈妈妈聊天的尴尬。尽管心里已经把自己骂了千百遍，开人还是硬撑着把戏演完。在昌烈家，他无意间听到昌烈的父亲是如何使手段取消了郑浩的参赛资格，这让他有些心疼郑浩。强撑着回家，开人奔向厕所狂吐，知道郑浩受了委屈，被昌烈父子俩针对。开人试探地询问其中缘由，这才得知原来昌烈父亲是郑浩父亲的手下，昌烈父亲为了扳倒郑浩父亲，勾结其他人把郑浩父亲搞破产，所以郑浩一直想靠自己的努力把原本属于父亲的东西都拿回来。只是昌烈父子太狡猾了，每一次他都棋差一招。开人看着郑浩满脸心疼，上班的时候得知崔馆长会全力争取让郑浩参加此次的设计比赛，
虽然做不了什么，看人却努力地帮崔馆长打气加油。众人都在焦急地等待崔馆长和父亲最终商量的结果。昌烈父亲突然看到开人的身影，想起他就是在儿子婚礼上捣乱的人，连忙让手下去查。意外得知开人是建筑行业传奇大师朴大师的女儿，双眼愤怒的快喷出火来了，恨儿子不争气，竟然放弃这么个宝藏女朋友不要，非要和开人的闺蜜结婚，抬起手就是一巴掌。毕竟以开人父亲在建筑界的地位，只要搭上边，那就会订单不断，不缺生意做。另一边，郑浩只觉得和崔馆长投缘，两个人聊天的时候，崔馆长突如其来的表白让他知道崔馆长是同性恋，并且第一眼看见他的时候就对他产生好感。郑浩一时不知道如何回应，转身离开。昌烈也从朋友那里听说了崔馆长的性取向，忍不住嘲笑郑浩竟然利用崔馆长的性取向审美难记。郑浩本想解释清楚，谁知道崔馆长就在昌烈的身后。与此同时，开人也出现在旁边，一边是即将唾手可得帮公司翻身的巨额项目，另一边是自己心仪的女人。郑浩一时语塞，只能跟昌烈承认他是同性恋。昌烈嘲笑声不绝于耳，开人看不下去，甩了昌烈一巴掌，认为玩弄感情的他根本没有资格对郑浩的性取向说三道四。郑浩的心里五味杂陈，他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想利用崔馆长的弱点拿到项目，但这并不是真的他，这样的自己让郑浩很是陌生，他甚至不知道应该如何面对。郑浩不知如何自处，借酒浇愁。开人担心他在众人面前暴露自己的性取向会伤心难过，一直等在家中，希望能安慰郑浩一二。郑浩看着一脸担忧的开人，有些感动，不想再欺骗他，刚想坦白自己其实性取向很正常，喜欢女人，开人却突然离开，打断了郑浩原本想说的话。这天开人去上班，昌烈神秘兮兮地把他叫走。原来上次开人一怒之下打了他，让他看到开人的改变，他想重新追求开人，希望他能给自己一个机会。开人从来没想过昌烈竟然能够说出如此不知廉耻的话，气得说不出话来。另一边，在崔馆长的努力下，郑浩的公司终于有机会参加公平的竞选。昌烈父亲怒火中烧，又开始暗中使坏，开人就是他首先要搞定的第一步。他迫不及待地想让开人重新和昌烈在一起，这样他就能借着开人父亲的名字在行业内声名鹊起。而郑浩在得知公司又有机会参加比赛，并没有表现得多高兴，反而迫不及待地跟崔馆长坦白自己没办法回应他的心意。崔馆长一脸失落，却也没有强求，毕竟他不想以此为筹码赢得郑浩的心。开人被昌烈父子俩的轮番轰炸搞得焦头烂额，特别是知道他们就是想借着自己跟父亲的名声搭上边，更是觉得他们的示好对他来说就是一种侮辱，气愤不已的他想要复仇。郑浩却一针见血地表示开人根本不是那种性格，没有办法复仇。这天开人打扮得美美的和郑浩去看电影，意外遇见了郑浩大学时的女朋友，前女友这么多年一直还爱着郑浩，而郑浩也毫不掩饰地告诉开人，前女友是他这么多年唯一放在心上的女人，因为在前女友的身上他有种惺惺相惜的共鸣感，这种感情让开人好生羡慕，不自觉地说出也希望和郑浩有同样的共鸣。这天开人和郑浩闲聊，觉得幽默是最大的魅力，开人自信心爆棚，觉得幽默是他的强项，郑浩却不以为然，开人要郑浩示范幽默，郑浩一时语塞，不知道怎么才能逗笑开人。不服输的他四处搜集笑话，一有机会就打电话给开人，终于逗笑了他。然而下一秒悲剧就发生了，开人在木材工厂看木材，铲车一个不小心把木材弄倒，开人被砸在木材底下。郑浩听到电话那头开人的尖叫，心急如焚，立刻赶去医院，看到开人受伤躺在病床上，没有了往日的精神头的样子，忍不住想要发火，谁知刚打算上前就遇见了忙前忙后的昌烈。郑浩恨不得立刻上前宣誓自己准备好当开人的男朋友，顺便把开人带走，然而清醒后的他明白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对开人最好的方式就是确定他并没有大碍，然后默默离开。郑浩的出现甚至都没有让开人知道，开人以为郑浩不知道自己出了意外，费力地跟他解释突然跟他电话中断的原因，郑浩的声音也是毫无波澜。其实开人不知道昌烈忙前忙后给他喂水照顾他的画面一遍一遍地在他的脑海中重复，没法继续面对开人的郑浩借口加班打算在公司对付一晚。这边开人还以为郑浩是个同性恋，殊不知闺蜜从郑浩的同事口中打探到郑浩是个纯爷们儿，对女人感兴趣，察觉到开人对郑浩的感情不一般，
闺蜜竟然对郑浩动起了歪心思。晚上她谎称家中来了小偷，请求郑浩帮忙，顺势装柔弱，祈求郑浩陪自己过夜。郑浩本想拒绝，闺蜜却抬出开人做挡箭牌，觉得郑浩既然可以心安理得地跟开人同在一个屋檐下，跟她自然也是可以的。郑浩不好意思拒绝，只能在沙发上将就了一晚上，天还没亮就迫不及待地离开。开人还以为郑浩是在公司加了一晚上班，特地从家里拿了新的衣物给他送来，却在回去的时候听到闺蜜和郑浩攀谈，这才知道郑浩昨天晚上是在闺蜜家过夜，惊讶地瞪大了双眼。与此同时，昌烈的父亲一直在催促昌烈和开人和好如初，昌烈不得不使出浑身解数追到开人工作的地方送玫瑰花献殷勤，不想昌烈的举动恰好被闺蜜和郑浩看见，闺蜜恬不知耻地上去送祝福，只把和昌烈的一段过往当作昌烈一时思想出现偏差的行为，如今清醒的她不窝乱反正，要开人好好把握，毕竟怎么看昌烈和开人都是最为相配的。郑浩不愿意听闺蜜说话，开人看见郑浩和闺蜜在一起也是妒火中烧，赌气似的答应和昌烈一块吃饭。闺蜜找机会和郑浩独处，再一次故技重施，拜托郑浩陪自己睡一晚。郑浩不愿意和闺蜜扯上关系，礼貌地把她送回家，不愿意再进门。闺蜜索性稳住郑浩，信誓旦旦地告诉她，只要是她想要的，没有人能逃得掉。郑浩回到家，两个人都对白天的事情耿耿于怀，谁也不想跟对方说话。两个人目光对视的一刹那，都想起彼此和别人约会的事情，眼神像有刀一样，心情也不爽到了极点。开人打破平静，碎碎念，郑浩不是为了忙工作，而是去闺蜜家过夜。郑浩这才解释闺蜜家有小偷，他才会过去查看，化解了误会，开人心里舒服多了。没过多久，开人又得知郑浩其实在他受伤的那天叫了一声，还跑去看他，只是看到昌烈他才没有出现。开人的心里更加开心，他已经很明确他对郑浩的心意，可是他以为郑浩喜欢男人，一直都没有勇气表白。解开心结的两个人一块去玩，开人特地扮成男人的样子，想弥补没办法跟郑浩在一起的遗憾，只是他根本就没有读懂郑浩眼中对他的热烈，其实他只需要当一个女人就完全可以俘获郑浩的心。另一边，调查完郑浩爱好的昌烈得知郑浩从来都没有喜欢过男人，对开人就是利用，迫不及待地要将实情告诉开人，可是不论他怎么给开人打电话他都不接，只能等在开人家门口。闺蜜听闻昌烈打算戳穿郑浩，也焦急地赶来试图阻止。昌烈看到郑浩和开人开心地回来，怒火中烧，不问缘由地冲上去给郑浩一拳，郑浩回敬了一拳，昌烈立刻流下鼻血。开人有些心疼地看着昌烈，关心的样子刺痛了郑浩的神经。郑浩不满开人对昌烈的关心，嘴硬的开人却怎么都不承认，只说他是为了报复昌烈在演戏。郑浩深知开人的个性，善良的他对人只有真心，哪有演戏的成分，不觉心中无比烦闷。闺蜜故意在开人面前表现得和郑浩十分亲密，开人心中泛起一阵阵酸涩，担心闺蜜会把郑浩抢走。虽然郑浩一直说不会，但是清楚闺蜜为人的开人还是不自觉的担心，甚至因为这件事跟郑浩闹起了小脾气。郑浩只好买了食材准备给开人做好吃的求和，开人也觉得自己有些过分，想跟郑浩和好。下班的时候，郑浩知道他不会带伞，特地跑去车站接他。两个人相视一笑的一刻，所有的不快都烟消云散了。开人为了转移他对郑浩的心思，决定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复仇上，跟郑浩探讨应该在什么时候给昌烈致命一击。听到郑浩说会帮自己，开人心中顿时又有了底气，开心地拉着郑浩手回家。不料这一幕被郑浩的母亲看见，郑浩母亲当场吓晕过去，而一直以郑浩未婚妻自居，陪在郑浩妈妈身边的妹妹也要开人给个说法。开人跟郑浩商量，不然就趁机把他是同性恋的事情坦白，省得他母亲难过伤心。郑浩刚想跟他争辩几句，门就被妈妈打开，未婚妻不可思议地愣在当场，而妈妈看着郑浩一脸生无可恋，无法接受随时要晕倒的样子。郑浩担心妈妈的身体，拉过身旁的开人，诚恳地表示开人就是自己的爱人。此时心情好像坐了过山车一样的妈妈，早就不在乎开人是谁了，只要是个女的，证明儿子性取向没问题，她就不反对。开人迫于郑浩的压力，只能表现出一副很爱郑浩的样子，然而只有他清楚，哪怕是以这样的方式，他也想留在郑浩的身边。好朋友觉得开人已经爱上郑浩，可这样没有结果，开人却不在乎那么多。他想如果能够和郑浩结婚，哪怕没有夫妻之实，也愿意这样陪在他身边。看到郑浩回来，开人说出了自己的想法，如果他实在没办法跟母亲说出内心的真实想法，
他不介意以妻子的身份帮他打掩护，留在他的身边。看着愿意为自己做到如此地步的开人，正好眼泪打湿了眼眶。他有一肚子的话想和开人说，却一时不知道从何说起，只能选择逃避。心里暗骂这个笨女人后知后觉，应该要以女人的身份留在他的身边。好朋友担心开人受伤，竟然想出了一个损招。想起崔馆长一直喜欢郑浩，想撮合两个人在一起，特意邀请崔馆长到开人家里做客。四个人坐在一张桌子吃饭，察觉到开人意图的郑浩摆着一张臭脸，一时气氛尴尬不已。郑浩以为开人是想撮合他和崔馆长，这样就能不必对他负责，心中十分生气，终于决定从开人家搬走。自此以后，郑浩尽量不去想开人，可是他的心根本不受控制。另一边，闺蜜和昌烈达成联盟，要拆散开人和郑浩，各取所需。闺蜜特地约了郑浩去看话剧，见郑浩不愿意搭理她，故意告诉她昌烈和开人也会出席。郑浩抗拒不了跟开人有关的一切，决定前往。本以为郑浩可以镇定地看着昌烈和开人谈恋爱，但是郑浩和开人都高估了彼此的心。看见闺蜜时不时地把手搭在郑浩的手上，心如刀绞的开人转身离去。昌烈追出来，开人不愿意再花心思应付昌烈，完成自己所谓的复仇，只告诉他一切都结束了，现在的他已经有了心爱的人。而紧随其后的郑浩听到了开人的话，终于不再压抑内心的情感，一把拉过开人吻了上去。开人在震惊之余，终于从郑浩的口中听到他说他不是同性恋。开人一时愣在当场，不知道该作何反应，一会儿哭一会儿笑。郑浩心疼地把他拉进怀里。昌烈在开人眼里看到了爱，他不想再阻挠开人和郑浩，可闺蜜却不能接受失败，一直要昌烈重整旗鼓把开人夺回来。昌烈看着闺蜜的样子，知道她根本就不懂什么是爱。郑浩一直在哄开人，可是开人一想起这些日子自己内心的煎熬，就觉得被耍了，不想原谅他，起码今天是不想再理他的。开人还在闹脾气，不曾想郑浩刚刚把开人送回家，未婚妻就醉醺醺地杀过来。从七岁开始，他就立志要当郑浩的妻子，可是这么多年郑浩始终躲着他，他不明白到底哪里不如开人，非要郑浩说明白。开人看着郑浩这么多风流债，也是一脸嫌弃。郑浩把未婚妻送回家，此时的开人开始不淡定了。郑浩要是胆敢多在外面停留一秒钟，开人就能把他大卸八块。在家里等得心急如焚，开人拿个玩偶当做郑浩，一拳一拳地打他出气。郑浩回来看见开人气鼓鼓的样子，知道他是吃醋了，此时再多的言语都显得多余，他将他拥入怀中深情表白。开人的心瞬间化作一汪潭水，不再有任何的波澜。郑浩把开人当作宝贝一样介绍给妈妈，这么正式的见面，开人很是紧张，刚想如实回答问题，却被郑浩拦下来。原来郑浩一直谎称他俩一块负责设计项目，也只有这样才能解释为何两个人要住在一起。郑浩妈妈自然知道年轻男女那点事儿，看破不说破，对儿子找的女朋友也不反对，但是他还是不忘叮嘱一句，不论两个人感情有多好，他实在接受不了儿子在婚前生育。此话一出，开人瞬间脑海中浮想联翩，一口水差点喷了出来。羞涩的他回家就和郑浩闹别扭，要他赶快搬走。郑浩自然是不愿意，却又不想认输，于是一场别开生面的拉锯战开始了。郑浩收拾东西磨磨蹭蹭，可即便再慢，东西也有收拾完的时候。眼看没有别的理由再拖延，他只能故意弄出很大的声音，希望开人听见能出来挽留他。然而开人早就识破了他的小心思，虽然心里也想出门看看，脑海里却始终记得郑浩的教诲，绝对要忍住。郑浩从没想过之前交给开人的方法都实践在自己身上，心中很是郁结，奈何自己的女朋友还得自己宠着。出了开人家门，他把所有行李都放在车上，想了无数个理由冲回开人家，但都觉得太幼稚，不符合自己的身份。开人其实心里也气得不行，就算他打郑浩要赶他出去，郑浩都不应该离开。郑浩等了好久都没有等来开人，只能借口忘记带笔记本了，气鼓鼓地回到开人家。开人看他收拾电脑都用了好长的时间，心里也清楚郑浩舍不得离开他，内心有些小窃喜。眼看郑浩这次真是没什么理由再留下来了，开人假装回房间摔倒，大喊大叫地引来了郑浩。看见郑浩紧张的样子，开人实在装不下去了，忍不住笑出声。两个人对视的一瞬间都明白彼此的心意。就在气氛逐渐暧昧的时候，好朋友突然到访，开人吓坏了，担心好朋友误会他和郑浩想干点什么，连忙让郑浩藏在柜子里。好朋友带着大包小裹，一副常驻的架势，原来他和家人闹矛盾，想求开人收留自己，郑浩只能识趣离开。这天未婚妻打算放弃郑浩，跑来跟开人进行最后一次谈话，
离开的时候闺蜜恰好碰见，为了阻止郑浩和开人在一起，她故意搬弄是非，诽谤开人脚踏两只船，风流成性，自己的婚礼就是被开人搅乱的。未婚妻本就不喜欢开人，听闻他品行不端，立刻重燃斗志，绝对不能接受郑浩被人骗，转头跟郑浩妈妈告状，气势汹汹地带着郑浩妈妈上门质问开人。然而此时昌烈夫妻想继续撮合开人和儿子，见儿子最近并不积极，准备了一堆礼物登门拜访，开人很是尴尬，刚想拒绝昌烈父亲的好意，这一幕就被郑浩妈妈撞见。郑浩妈妈至死都不能忘记昌烈父亲的脸，对他恨之入骨，更不能接受准儿媳妇之前还跟仇人的儿子谈过恋爱。开人知道郑浩妈妈一定是误会了，连忙解释。昌烈爸爸听见开人竟然叫别人妈妈，立刻警觉起来，他不能容忍开人成了郑浩的媳妇。郑浩妈妈不想听开人解释，看到的一切都比语言有力量，他愤然离去，坚决不同意儿子和开人在一起。郑浩清楚昌烈和开人之间的来龙去脉，虽然他知道母亲错怪开人了，但是一时半刻也解释不清，最终郑浩只能威胁母亲，告诉他这辈子他非开人不娶。开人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如此地步，有些后悔，如果当初没有报复，不让昌烈父子两个产生误会，也就不会有今天的事儿。可惜一切都为时已晚，事情已经发生了，他只能等待郑浩的消息。郑浩知道妈妈一时半刻都不可能松口同意他和开人之间的感情，只能暂且搁置。除了母亲，他还有个崔馆长需要解决。他们一行人以出差的名义来到济州岛，郑浩找机会跟崔馆长坦白他爱的人是开人。与此同时，开人也不想再和昌烈纠缠，叫昌烈出门跟他说清楚两个人之间的关系。昌烈看出开人的心已经不在他身上，只能放手。不料开人离开的时候，一辆大货车疾驰而来，眼看开人躲避不及，昌烈冲过去救下了开人，自己却受伤昏迷不醒。开人吓坏了，连忙送昌烈去医院，好在大夫说昌烈没有什么大碍，只是头部有碰撞，还需要观察。郑浩解决了崔馆长，四处都看不见开人，闺蜜又使坏，故意告诉郑浩刚才看见开人和昌烈一块离开。郑浩立刻打电话给开人，听到他就在昌烈身边，不问缘由，赌气地挂断电话。闺蜜无时无刻都在郑浩的耳边挑拨他和开人的关系，郑浩越听越火大。这时他看见开人和昌烈一块回来，一时没控制住情绪，指责都是开人不能好好的撇清和昌烈的关系，才让他母亲误会，惹出不必要的麻烦。开人没有过多的解释，独自咽下所有的委屈。昌烈不忍心开人被误会，主动跟郑浩解释，他因为救下开人住院，开人出于礼貌才一直陪在左右。昨天开人跟他说清楚了，他也打算放下这段感情，希望两个人不要因为自己产生误会。郑浩知道自己错怪开人了，有些不好意思，主动找开人道歉。两个人度过了开心的一天，他们的幸福刺痛了闺蜜的双眼，不安分的她却又开始暗中挑拨，她想让昌烈继续施加手段把开人抢过来，故意告诉昌烈郑浩住在开人家不是巧合，她其实知道崔馆长设计理念的核心就是以开人家的房子为雏形，郑浩接近开人就是为了能够方便研究房子的构造，完成设计作品。听到郑浩是带有目的接近开人，不是出于真爱，昌烈刚刚放下的感情再次熊熊燃烧起来。这一次他再也不想用光明正大的手段竞争了，他先是利用自己的人脉替开人找了一家公司，用他的设计做他自主品牌家具，全然不知的开人兴奋不已，以为自己的能力终于有人赏识，迫不及待地将好消息分享给郑浩。郑浩总觉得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因为他公司的办公楼这两天突然被人收购，要求他们立刻搬出去，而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就是昌烈。郑浩不明白他到底葫芦里面卖的什么药。这天郑浩的工人无意中看见开人家的建筑，声称自己当时参加了房屋的搭建，隐约记得房子里有一间密室。按照工人的描述，郑浩果然找到了密室，在里面发现了开人和妈妈的合影。开人跟着郑浩一块进入地下室，当屋顶的那块玻璃被掀开的时候，过往的片段突然闪现在开人的脑海里，开人有一瞬间的失神晕了过去。开人高烧一病不起，郑浩在身边细心陪伴。然而没过多久，郑浩就接到电话，原来他公司的工人闹事要检举郑浩。郑浩不想让开人担心，谎称只是员工不会用打印机，才需要他跑一趟。在昌烈的围追堵截下，郑浩的事业受阻，危机重重。郑浩不想把压力带给开人，对他只字不提，两个人还如往常一样谈恋爱。很快到了开人的生日，郑浩精心准备了惊喜，半开玩笑似的要把自己送给开人。此话一出，开人的脸上像火烧一样红，他其实早有准备，可是却因为害怕不敢轻易踏出这一步。两个人的气氛烘托到这里，
看人想去换上准备的性感内衣，却苦于不知道怎么出现在郑浩的面前合适。在房间里冥思苦想，郑浩虽然很想把开人拥入怀中，但他总是想起开人曾经跟他说的不明白两个人为什么相爱就着急越过那条线，不敢逼开人太紧。这样的夜晚，两个人都怀揣着想要靠近彼此的心，难以入眠。这时一声震耳欲聋的雷声响起，好像给了开人一个理由。他抱着枕头可怜兮兮地出现在郑浩房间，弱小的表示很害怕打雷。郑浩自然不好拒绝，搂着开人入眠。可惜还不等郑浩有什么举动，开人就在郑浩温暖的怀抱中沉沉睡去，独留郑浩一个人孤枕难眠。闺蜜间一直拆散郑浩和开人没有结果，决定再次出手。她约见郑浩妈妈，把郑浩公司的窘迫情况都归结为开人执意要跟郑浩在一起，要郑浩妈妈想办法跟开人谈谈，劝他离开郑浩。郑浩妈妈若有所思，郑浩妈妈跑去找郑浩的同事了解情况，得知儿子的公司确实出现问题，决定找开人聊聊。但是同事却极力阻止，毕竟开人是建筑大师的女儿，郑浩现在正是比赛的关键时刻，建筑大师准女婿的身份可以帮他不小的忙。为此同事极力劝阻郑浩妈妈暂时不要干涉两个人的事情。昌林一直想证明自己的能力在郑浩之上，虽然在别的地方打压郑浩，却没有在比赛设计上面动歪心思。看着昌烈终于甩掉了纨绔子弟的样子，一心扑在事业上，闺蜜觉得昌烈看起来顺眼多了。不过不论闺蜜怎么看昌烈，在昌烈的心中都不再有闺蜜的位置。没过多久，郑浩的公司被收走，他们换了个杂物间办公，郑浩准备把全部精力都放在比赛上，没有时间陪着开人。但是他对开人的关心却一点都没有减少，一有时间就去帮开人修复曾经他妈妈工作的地下室。郑浩意外在地下室发现了开人父亲设计房子的手稿，他顺手拿回去，一个是想修复开人家的房子，再一个是借鉴一下大师的手稿，给自己一些灵感和启发。同事却误以为这份手稿是郑浩准备参赛的作品。恰好此时催债的人上门，走投无路的同事没有征求郑浩的同意，拿着手稿去找崔馆长，希望崔馆长能够认可郑浩的设计，提前为公司的存续争取一线生机。另一边，开人接到郑浩的电话，要他在家里等他。许久没有见过郑浩的开人十分想念，飞速赶回家，却没有看见郑浩。左等右等，有些不耐烦，突然发现沙发处的玻璃被修复了。开人打开地下室的门，却总能听见妈妈的叫声不停地出现在耳边。恰好此时郑浩妈妈坐不住了，担心儿子的事业会因为开人毁于一旦，思前想后还是决定找开人谈谈。开人本想集中注意力听郑浩妈妈说话，一段儿时的记忆却充斥在他的脑海里。原来他年幼的时候在客厅的玻璃地面上玩，那天太阳十分耀眼，他不停地跟妈妈招手，可是妈妈工作的时候注意力高度集中，根本没有注意到他的呼唤。急中生智的开人拿来哑铃拼命地锤击玻璃地板，随着一声破裂声响，开人掉下去，妈妈为了救他才意外去世。所有的记忆全部回来，开人痛苦不已。郑浩妈妈说了那么多劝开人离开郑浩的话，他一句都没有听见。看见开人的状态不对，郑浩妈妈还以为是自己说的话刺激了开人，要他好好冷静冷静，自己匆匆告辞离去。这时回过神的开人看到爸爸回来，他终于明白爸爸为什么不跟自己亲近，甚至在妈妈去世之后有些疏远他。原来他才是导致妈妈去世的罪魁祸首，爸爸驳斥女儿的想法，试图安抚他。这时郑浩也赶到开人家，开人的悲痛欲绝，郑浩尽收眼底，开人爸爸却一脸防备，不知道来人是谁。爸爸害怕开人崩溃，慌张地否认女儿的记忆，看见开人身边竟然有妈妈和开人的合照，立刻意识到有人把地下室打开了，瞬间把怒气都冲着郑浩发了过去。还不等郑浩承认错误，开人爸爸便怒不可遏地斥责他多管闲事。悲痛欲绝的开人想起来，妈妈是为了救自己才会遇难，内心的愧疚无以复加。另一边，崔馆长得知开人爸爸归来，第一时间约他见面，顺便把郑浩的手稿交给他品评。开人爸爸展开设计稿的瞬间，就抑制不住内心的怒火。原来那份手稿正是开人爸爸几十年前画的。郑浩得知同事竟然把开人爸爸的手稿当作自己的作品上交，心急如焚地赶去阻止，还是没有来得及。开人爸爸对剽窃深恶痛绝，甚至怀疑郑浩接近女儿一开始就目的不纯。郑浩百口莫辩，开人还想替郑浩辩解几句，但是盛怒的开人爸爸却不想听任何人的解释，他只相信他看到的。开人在郑浩和父亲的话语中才知道，郑浩起初接近自己确实是另有目的。同事得知因为自己的失误，郑浩和开人父亲闹得不可开交，十分内疚，想要解释。
而闺蜜却觉得这对昌烈来说是个机会，连忙跟昌烈通气，要他抓紧机会把握住开人。在父亲的要求下，开人收拾郑浩的行李，而昌烈也趁机带着父亲拜访他爸爸。不过开人对昌烈没有什么好脸色，因为在他心里，昌烈和一直想要得到他家设计图的郑浩并没有什么区别。开人爸爸却觉得相比于郑浩，昌烈更适合女儿，希望女儿可以重新考虑一下昌烈。这一幕都被赶来的郑浩看见，想起开人爸爸对自己怒目圆睁的态度，俨然和对昌烈负责温和有礼的态度截然不同。思及此处，他有些灰心丧气，又想到开人一直很希望得到父亲的认可，却因为他的失误让开人在父亲那里出了丑。既然他不能帮开人，那就只有成全。郑浩对开人避而不见，开人却有一肚子话想和郑浩说清楚。在开人的坚持下，两个人终于见了一面。郑浩没有一点为自己辩解的意思，反而把自己说得极其不堪，甚至不惜抹黑他对开人的感情，告诉他一切都是虚假的。说完了这些谎话，耗费了郑浩所有的力气，他难过得无以复加，强撑着不让泪水掉下来，一遍一遍地像抑郁般麻痹自己，呢喃着他根本从来没有爱过开人。开人被郑浩的话伤得体无完肤，痛哭流涕。看着女儿如此痛苦的模样，爸爸很是心疼。第二天，满血复活的开人依旧去工作，崔馆长知道他心情不好，约他吃饭。其实他早就看出来郑浩是真的喜欢开人，他语重心长的要开人好好想一想两个人的真心，不要被表象蒙蔽了双眼。开人若有所思，说了狠话的郑浩还是掩藏不住真心，总是不自觉地把车停在开人家门口。好朋友也知道郑浩对开人情意真切，开人心情不好喝酒买醉，好朋友打电话要郑浩接喝醉的开人回家，看见日思夜想的人就出现在自己面前。开人一边说着狠话跟郑浩撇清关系，一边却又不希望郑浩离开。郑浩不知道怎么开解开人的心情，默默地背起开人。起初开人还很挣扎抗拒，但是爬上郑浩后背的那一刻，突然想起第一次郑浩背自己的场景，不免悲从中来。他实在太过贪恋郑浩身上的味道，一想起未来很可能再也不能像如今这般肆意地霸占郑浩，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般不受控制地流了下来。回到家，开人看见父亲紧张地从郑浩身上下来，郑浩看不得开人唯唯诺诺一副做错事的样子，义正辞严地跟开人父亲谈判。他认为开人一直以来都没有错，真正有错的人其实是开人爸爸，因为他设计房屋的时候就有缺陷，这么多年他疏远开人，其实就是把自己的罪过转嫁到开人身上。开人爸爸听到郑浩的话一脸的不可思议，怒火中烧地甩了郑浩一巴掌。其实开人爸爸何尝不清楚，因为自己的设计缺陷才会导致妻子的悲剧，这么多年他对女儿避而不见，也是害怕面对内心的谴责，只是他没想过他的离开会给幼小的女儿带来如此大的伤害。就快到了评审的日子，崔馆长刨出所有的个人情感，依旧很欣赏郑浩的能力。他把郑浩的设计图拿给开人爸爸看，看着明显更胜一筹的设计，开人爸爸也知道郑浩不可能是剽窃者。崔馆长希望开人爸爸能够不戴有色眼镜看待郑浩。开人爸爸想起郑浩的种种，也觉得自己当时一味的排斥郑浩有些太过武断，没有办法反驳崔馆长。跟开人分手后，巨大的思念始终围绕在郑浩心中，可他不敢明目张胆地出现在开人的身边，只能趁着开人不注意的时候默默陪在他左右。看着开人一个人熬夜加班，累到睡在公司，他悄悄地给他盖上衣服。第二天醒来，开人隐约觉得晚上有人来过，猜到那个人就是郑浩。没过多久，开人做的儿童家具办了展览，大获成功，父亲亲自到场祝贺。其实这么多年，父亲都不支持女儿成为跟母亲一样的家具设计师，他心疼地看着女儿到处是伤口的双手，也放下偏见，诚恳地夸赞女儿做得很好。这么多人来人往的祝贺，开人最想看到的那个人却迟迟没有出现。突然一个疑似郑浩的背影出现在现场，开人立刻追了上去叫住他，可是郑浩说什么都不愿意相见，躲在一堵墙背后。开人没有办法强求，隐忍下对郑浩的不舍，两个明明相爱的人却不能在一起，这让崔馆长于心不忍。他决定给两个人制造见面的机会，告诉开人郑浩就在他的别墅。可是开人放不下心结，没有选择去找郑浩，郑浩就一个人孤零零地站在瓢泼大雨中安静地等待。闺蜜看不下去，撑起一把伞，郑浩却嫌弃地走开。闺蜜看到郑浩身体不舒服，想留下来照顾他，可是郑浩觉得跟闺蜜在一块的空气都分外的恶心，嫌弃地独自坐在车里。另一边，开人和爸爸在一块吃苹果，爸爸突然觉得苹果和郑浩的设计说不出的相似，这才想起来郑浩的设计灵感来源于女儿切苹果的方式。直到此刻，开人才确定自己误会了郑浩，
她根本就没有剽窃爸爸的设计。她冒着大雨去找郑浩，却看见闺蜜从别墅出来。闺蜜看着开人不服气，她不明白，凭什么开人可以轻轻松松就得到大家的喜欢，得到那些她拼命想要却得不到的东西。开人其实一直都记得闺蜜曾经对她的好，她告诉闺蜜，做人最重要的是清楚自己的真心。曾经闺蜜帮助她的过往，她都没有忘记。尽管闺蜜极力否认她对开人有过真心，但开人却觉得有些事情是没有办法假装的。闺蜜最终被善良的开人感动，告诉她郑浩为了不跟她同在一个屋檐下，跑去车上静坐。开人连忙找去，看着郑浩虚弱的样子，心疼不已。看见来人是开人，郑浩才卸下心防，重新回房间躺下。开人贴心地为他换上衣物，为他吃药。郑浩却因为开人迟迟没有来，有些赌气。直到开人准备要离开，他才后悔，立刻伸手拉住开人，不想他离开自己一分一秒。面对郑浩的真情表露，开人也不再压抑对他的感情，两个人相对而坐，情愫在彼此的眼眸中转动。开人缓缓退下衣物，至此两个人终于跨过了那一步，完成了身体和感情上的融合。很快，郑浩的参赛作品在比赛中拔得头筹，公司度过了危机，又可以正常运转。开人爸爸也不再排斥郑浩，郑重地邀请郑浩到家中做客，把女儿交给郑浩。而经过了这么多考验，郑浩妈妈也不再像以前一样反对两个人在一起。虽然完全接受开人还需要点时间，但郑浩妈妈愿意慢慢尝试。一切尘埃落定，开人和郑浩幸福地生活在他们最初定情的屋子里，日出而作，日落而息。他们在父亲带着满满祝福的房子里面，执子之手，与子偕老。